手中拿到联合晚报的头版哈，傅昆萁公开停马。两个月前已经报告宋楚瑜，好，这个副县长说总统支持马英九，政党票投宋主席哈。在三版里头，傅昆萁说理性停马，感性尊宋，好，总统票投国民党，政党票要投亲民党，分裂投票，这个票要怎么投？好，我们来看看他今天是怎么说的。傅昆萁加油！傅昆萁加油！紧跟着吴伯雄大进场，傅昆萁一向给外界支持宋楚瑜印象，没想到总统大选前却公开停马。请暂停。马英九。挥着大旗喊出马英九当选，不过仔细看，傅昆萁突然抿嘴，脸上闪过一丝尴尬表情。弃宋停马，转折为何？外界好奇。我们会支持马乌。两岸关系不能搞好，台湾政局不能稳定，第一个受害的就是花莲。我要顾个人的荣辱，顾个人的情感，还是要顾34万乡亲的生活。强调两岸关系生变，直接冲击花莲人生计。傅昆萁在政治责任跟人情压力下难两全。我在两个月前就已经很清楚的跟宋主席报告，我为了34万乡亲，总统大选的部分我有困难，当面报告过。到重要的关头，他都是以大局为重。很多人也许觉得事先有点意外，对我来说一点都不意外。在政治现实考量下，傅昆萁不得不低头。选前公开表态停马，牵动的是泛蓝在花莲后山的选票。三立选将一红白乔伊花莲采访报道。宋主席也一直对我这个关心有加啊，我想啊，我们终身都是宋主席啊的好弟子，好吧。宋楚瑜造访花莲，县长傅昆萁不但前来接机，还公开说自己永远都是好弟子，让宋主席听了倍感温馨，还要媒体别再为难他了。啊，就是以前作为主席，也是我在采选，我访问我，想给我一点支持。只是话才刚说完，隔天傅昆萁就现身停马大会，这样的举动可让亲民党总部很傻眼，因为前一天他对宋主席可不是这么说的。他昨天跟我直接跟老板讲，是说那个地方反弹太大，那个客家后援会这个造势大会可能办不起来了，所以他也当然没办不起来，就没有参加不参加的问题。乔乔八号，傅昆萁虽然亲自接待宋楚瑜，但晚间的造势大会跟扫街活动就已经缺席。隔天公开现身停马大会，面对弃宋停马的传闻成真，亲民党看很开。我们也能够理解副县长的困难，比如说他爸爸也接到传票了。啊，你觉得又不会有联想吗？短短一天态度大逆转，傅昆萁阵前倒戈，也让宋楚瑜尝到了人间冷暖。三立新闻宋报道。来，我请教郑胜大哥，这怎么一回事？爸爸也接到传票，难道也是像行政动员一样有半胁迫的吗？是这样子吗？停马背后是这样子吗？世事短如春梦，人情薄似秋云，这是宋朝的民族啊，朱敦儒先生的名言。当然我们不会因为傅昆萁停或不停而感到喜或感到忧，事实上花莲县民的选票是不是摆在傅昆萁的口袋里面，花莲县民的选票是摆在花莲县民的心中。花莲县民心中要把总统投给谁啊，心里自有定见。宋先生在花莲经营之深，过去的六年省长跟省主席的任内，花莲人感动在心头，他们应当会给宋楚瑜一个很温暖的一个回报。副县长本身遭遇到三大压力，第一个就是执政当局给他的压力，第二个就是司法官司给他的压力，第三个就是选民给他的压力。但是两大压力不如选民的压力，到最后他选择要跟权力跟司法低头。我想我们必须与人为善，我们认为傅昆萁的选择是政治正确但是马英九，请你拿出良心，今天傅昆萁挺你了，你不要改天用司法来把人家搞掉。
你的金溥聪前几天到花莲县去讲了什么话，傅昆萁听到了啊，傅昆萁你的情金溥聪并不灵，傅昆萁你的情只有宋楚瑜永远感念在心。但政治很现实，人间大家都很清楚，苏东坡尚且会这样感叹，他有什么司法压力、他有什么，他爸爸说了传票跟这个力挺马英九有什么关系？他的司法只要一定验马上要离开县长的宝座，这是何等重大的一个司法案件。假如我们的总统选举必须要靠司法来压迫人民就范，必须要用所谓的税捐的查税来压迫企业主转向，如果我们的总统选举必须要靠背后的那些我们不愿意见到的力量来插手，这样子的话，我们应当把选票坚持下来，要投给谁大家很清楚，拿出智慧，不要看这些人在那地方演出。我都是在字里行间闪闪躲躲，不愿意去讲一些不该去刺激老朋友老同事的话，但是听众朋友你一定很有智慧，你听得懂，坚持你内心的智慧，坚持你自己内心的勇气，把票投给该投的人，这个国家才有救。我知道俊贤兄你所了解傅昆萁也是承受到所谓司法的压力，所以才要变成要挺马英九吗？是这样子吗？其实原本我们就应该可以预料到国民党一定会操作弃保，而且会不择手段，不管副县长是受到司法的压迫或者是所谓的利诱啊，用行政资源啊去什么样，不管，国民党本来就一定会走这条路，他就一定会来所谓操作弃保。那国民党有没有这个经验？有。其实啊，我们现在不能讲民调啊，但是我们可以有一个参考。在台北市长选举的时候，民调不能公布之前，到最后开出来，宋楚瑜的票数少一半嘛，原本的估算那大概可能差不多11-12万票，结果他最后只拿5万票。那个时候国民党用什么方法？有放一个风声啊，马宋会有没有？你宋楚瑜在跟郝龙斌选市长，宋楚瑜跑去跟马英九见面，那是一个虚构的东西，但是他操作弃保非常成功。那所谓的弃保呢，在都会区的弃保，尤其像在北部啊，可就比较有用啊。可是在所谓宋楚瑜的地盘，像中彰投、台中、南投或者是在花东，那困难度就高了。可是你看国民党就是这样，可以不择手段，他就可以希望把宋楚瑜压到最低。宋楚瑜的看好度本来就很低了，你像傅昆萁跑掉了，还有谁认为他会当选吗？那最后宋楚瑜的票就会崩盘，这国民党计算好了，本来已经认为很难当选的人，现在连这么重要的一个支持者，那么感情那么深厚啊，过去所谓的子弟兵，现任的县长都不支持他了，你说那么宋楚瑜的票最后会产生什么样的状况？国民党会不断的来操作这个部分，甚至于啦，不会只是傅昆萁最后一个，国民党还会有进一步的。那傅昆萁到底承受到什么压力？像刚讲得很清楚啊，他父亲收到一个传票，这种司法的恐吓手段还不明显吗？国民党啊，什么方法都做得出来啊。